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万卷书轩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文章是《我们为什么要工作》，作者罗素。工作应该被看作是幸福的源泉，还是不幸的源泉，尚是一个不确定的问题。确实，有很多工作是非常单调沉闷的，工作太重也总是令人痛苦的。然而，在我看来，假使工作在数量上并不过多的话，即便是单调的工作，对于大多数人来说，也比无所事事要好。按照劳动的性质和劳动者的体能来说，工作确实可以分为各种不同层次，从仅仅是沉闷的放松到最深刻的快乐。很多人都得从事的许多工作本身并没有多大乐趣，但即使是这种工作也包含着某种极大好处。首先，一个人无需决定什么，工作便可以让他消磨掉一天中的好多时间。有许多人，当他们可以随心所欲地安排自己的时间时，竟然想不出什么能够快乐的事情值得一做。不管他们决定做什么，他们总感觉到一定有某种其他更快乐的事情可做，这使他们非常苦恼。能够自觉而明智地充实空闲时间是文明的最后产物，但是目前还很少有人能够达到这种程度。另外，进行选择本身也是很烦人的。除了特别富于创造性的人之外，很多人都喜欢由别人告诉他一天中的每个小时该做些什么，只要这命令不是太令人不快。许多有闲的富人感到一种说不出的烦闷，似乎这是免于苦役的代价一样。有时他们可以在非洲追捕猛兽，或乘飞机环游世界，从中找到轻松的感觉，但这种感觉的数量是有限的，特别在青春逝去以后。因此之故，许多聪明的富翁简直像穷人一样没日没夜的工作，而有钱的女人大多忙于难以计数的琐碎小事，似乎他们追求的东西是极端重要的。因而，工作首先是作为一种解除烦闷的手段而被人们称道的。一个人在从事必要的但不怎么有趣的工作时也会感到烦闷，但这种烦闷比较起他整天无所事事所感到的烦闷来说就不值一提了。除此以外，工作还有一个好处，那就是它使得节假日格外充实愉快。假使一个人并无必要拼命工作以至于损及体力的话，他可能比一个无所事事的人能够在空闲时间里找到更多的热情。大多数有报酬的工作和部分无报酬的工作所具有的第二个好处是，它给人获取成功和展露雄心的机会。在许多工作中，衡量成功的尺度是收入，而且只要资本主义社会继续存在下，这就是不可避免的。只有对那种最好的工作，这一尺度才会失去其天然的适用性。人们想增加自己收入的愿望，其实就是想获得成功的愿望，想以较多的收入来获得舒适心情的愿望。无论工作本身是多么索然无味，如果它能够成为获得声誉的手段，它就会变得可以忍受。不管这声誉是世界性的还是自己的小圈子里的，目的的持续是幸福长久的最基本的因素之一。对大多数人来说，这主要是在
工作过程中实现的。在这方面，那些终身忙于家务活的女人，比起男子或在外工作的女人来说，要不幸得多。家庭的妇女没有工资收入，没有改善自身生活的手段，她之所以受到丈夫的青睐，之所以被他看得重要，不是由于她的家务活，她对此几乎熟视无睹，而是由于其他方面。当然，这一点并不适用于那些十分能干，能够把房间和花园整修得非常漂亮，以至于引起邻居的嫉妒的家庭妇女。但是这种妇女相对来说太少了，而且她们中的大多数人从家庭劳动中所获得的乐趣，远不如其他工作给予男人和职业妇女的快乐。很多工作能给予人们消磨时间和施展哪怕是微小的报复的快乐，这一快乐能使从事单调工作的人比无所事事的人幸福得多。但是当工作充满了乐趣时，他所能给予的满足比仅仅是逃避烦闷的工作所带来的满足要大得多。好了，今天的文章分享就到这里，如果您喜欢的话，欢迎转发和评论，您的点赞是对本节目最大的支持，感谢您的收听，我们下期再会。